Hello， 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4月27号，今天礼拜三。现在温度是13度，手机上是13度，车里面是16度，体感温度11度，有点小风。实际上呢，温度我估计有15、16度了。今天是礼拜三，昨天是礼拜二，前天是礼拜一啊。哎呀，我不知道为什么，礼拜天之后呢，就是我的病痛好了，但是我心情不是特别好，所以我导致我昨天前天其实温度还挺高啊，18、19度了。但是为什么呢？但是没有太阳，哎呀，导致我昨天前天的心情不是特别好。然后我就没有录啊，因为心情不好也不知道讲什么，没什么话题可以聊。然后今天出了一会儿太阳，估计待会儿还要阴天，但是这会儿有太阳。明天是什么天气？明天也是大风啊，今天有风啊，明天也有风。今天过完了之后，下个礼拜可能会暖和一点，但是也说不准。下个礼拜就应该是5月份了，阳历的5月份。这个是 Jericho 啊 ，Jericho， 我现在要去右边换个车道，就也没啥说的，反正最近也是，其实你是现在想一想也是有根源的，有什么根源？就是前段时间不是边有这个病痛嘛，然后边忍着痛呢，也边在整理一些资料，你知道吗？哎呀，越整理越多，我都感觉他妈的前面这十几20年呢白过了，本该就是那个时间应该去读啊，去记忆的一些东西都没有去做，结果呢攒到现在，攒到人到中年了。哎呀，发现自己还有这么多课要补，什么单词啊，一看随便拿一篇文章一看，我的70%、80%不认识，单词都不认识，你别说意义了是吧？然后要补这个补那个，反正就是一大堆，我看得我脑袋都疼了，就有点小小的 emo 了，我操！哎呀，所以我现在也不知道咋整，是不是要坚持下去，还是说算了，妈的，人到中年随波逐流得了，是吧？反正到这个程度了，那你还能干啥呀？但是我另外一种想法就在想，哎呀，能不能坚持下来？能记多少呗，是吧？坚持一下，反正这两种想法在我脑海当中啊，就是哎呀，打仗啊，哇，就是往纠缠啊，哎呀，放弃吧，坚持吧，放弃吧，坚持吧，放弃吧，坚持吧，哇，打得我脑袋啊都快爆炸了，我到底是坚持呢还是放弃呢？哎呀，头疼死了。我们先取下餐啊，取下餐我们再聊。先找个位置停车吧，先找个这个位置停车。滴的。好，待会儿聊。OK， 取到了这一餐，但是我想，我哪个喷嚏，他妈的，风太大了。我们出发到第一个顾客那儿。刚刚讲到哪儿了？刚刚讲到，对，最近就是两种想法在我脑子里面打仗，打得很头疼。因为美国这边吧，你光记单词没用，他有时候考试吧，除非你去特别考拼写啊，要不然的话，很多时候他去考那个什么近义词、同义词，哇，这就麻烦了，我操！近义词、同义词，有的时候字典都查不到。什么情况？有的时候字典都查，那我就不管了，我就直接转过来得了。比如说，有的时候你查一个词叫，比如说，不友好的、充满敌意的，是吧？我忘了这个单词了，我前几天查的。然后呢，它有个近义词，哎呀，这个近义词是什么呢？反正你查字典，包括手机上啊、电脑上、网络字典，你都没有这个词。但是你稍微想一想，还是真的有一点那么个意思相近的，是什么呢？就是那个，就是这个叫什么那个就是那个 mean 的，就是 mean 就是有点那个刻薄的，就是有点刻薄的，有点这个意思。哎，我一看这个不友好和这刻薄，应该是相近的，我操！哎呀，但是哪你都查不到。但是考的时候呢，偏偏又考到了2个词，哇操，这呢把我给难坏了，我操！哎，但是这个最基本的这个知识吧，还是高中的知识，还是这边高中的知识。我说太扯淡了吧！我操，不是说这边的高中基本上就是玩嘛，我操，对不对？上大学才正儿八经开始学习嘛。怎么高中的阅读量、词汇量怎么这么大呀？我操！哎呀，难以想象。所以我这两天就是搞得一脑子浆糊在这。哎，这个车真操蛋！对，有警车，挺好。警车到 local 来了，说明高速上不忙。奥田建材，我操，这还有一个中文的。中文，现在做建材的还能做出来吗？能在这个路上开店的，基本上应该都是能做出来的，要不然做不出来，人家肯定就关门了，对吧？所以这个东西啊，我特别头疼。哎呀，你说是坚持下去还是放弃呢？哎呀，
很柔韧，很徘徊。从小我就这德行啊，从小就这德行。从小我就这个德行。你说不要坚持吧？你说别坚持了，年纪都这么大了，干啥呀？图啥呀？是吧？就当个司机是吧？赚点钱完事儿了。哎呀，我操！但又他妈不甘心啊，是吧？但是说叫坚持吧，坚持啊，坚持就难办了，坚持。这一个个的，当时上学的时候中文都没搞明白的，现在又用英文去搞明白，这谁受得了？是不是啊？前面的警察，我讲的对不对？哎，对不对？你们当时也是吧？让你们好好上学也不好上学，就我呢孔武有力，然后就当了警察了，是吧？当时孔武有力才行了。你看我那些瘦的跟麻杆似的，你当警察，你看哎呦，哎呀，这个头疼，我想想也是很头疼，真的是很头疼。噔，所以我说我这两天需要一点力量。哎呀，看看谁有空，我打电话去深聊一下，深度，人家说好听叫深度疗愈一下，其实叫深度骚扰一下。哎，现在这个年龄段也好，这个时代也好，谁愿意跟你花将近一两个小时的时间去陪你聊天呢？是不是？不可能的事，对吧？不现实的事。这个警车，如果有一天在网上发现他后面有一辆车拍了他一路了，他会不会反过头来起诉我，说你在拍我？等，但是我又不是故意的，是吧？走马路上谁让你在我前面呢，对吧？哎，聪明啊！可能他意识到了我在拍他，所以赶紧跑了。噔。哒布滴嘎嘎嘟嘟哒哒嘟哒哒滴哒滴滴哒。还有一些，比如说，你看，我虽然没有上过啊，但是我听着别人的这个在网上看很多这种油管上看很多视频，说这个美国这种大学里面教什么东西啊，无非就是最基本的科学 science 啊，基础科学。中国我不知道有没有，反正我当年上学的时候是没有的啊。然后呢，数学就不用说了啊，英文大学英文1、2啊，数学，高等数学微积分啊，微积分这些东西，哎呦，这些东西我基本上都是我的死穴了，基本都是我死穴。除此之外呢，除此的主科之外啊，主科就是英文嘛，数学嘛，是吧？它没有外语嘛，不跟我们中国的语除外，它没有外语，外语就是英文，是吧 ？language 最多有个什么public speak 啊，公共演讲之类的东西。再接下来就是什么呢 ？science 啊，科学我刚讲过了。然后呢，想一些基础化学、基础物理啊，这些东西，我操！天哪，我实在不好意思说，我是个学文的啊，我学文的，我操！你知道我学物理、学化学，我靠！哎，真他妈难为人，而且还是英文。哎呀，头大了，我头大了。走啊，这没有车，你不走干啥？完了。哎，可以过来了，对吧？还有一些这种，我听说还有体育也是学分之一啊。最简单的，很多中国人报的这个太极，我刚开始以为太极就是教你太极拳啊什么东西，后来我问了挺多人说教你冥想，说冥想不是瑜伽吗？怎么变太极了？我操，知道吧？这个就是冥想之后呢，你还写这个报告，知道吧？写观察报告或者是体会报告或者是什么心得报告，说你是吧？什么第一次呼吸，然后呢之后呢获得了一个什么样的想法啊？然后呢你第二次呼吸又获得什么想法？然后冥想当中呢，你又获得怎样的体会？我的天哪，我去！哎呀，真是这他妈活久见了！我想不到，这美国的大学都不学什么鬼东西，学这东西。你想对比一下中国大学，当然中国大学我也没上，但是呢，没上也没见过，没吃过猪肉，也见过猪跑，是吧？中国大学的基础课是吧？什么毛概啊，是吧？什么不对，马概是毛概啊，忘了。马哲对马哲，毛概什么邓论什么玩意儿的这些东西最基本的课。这个没有啊，还有最基本的一些专业课，各个专业课，当然也有啊，大学英文、大学数学啊，也有这些公共课也有。当然我也记得不是很清楚了，很多年前了，10多年前的了。哎呀，那谁知道啊？我操！哎呀，车堵在这儿了。哎呀，你不对比不知道啊，这个中国大学、美国大学这个不同的地方也很多呀。哎呀，我先不聊了，我应该快到了。我看这个是左拐还是右拐？行了，我待会儿再聊吧。我刚刚在这里犯了一个错误，这个地方是单行道，我居然想掉头去，哎，
真想掉头。然后后面那辆车不知道是什么车，哎，这边能不能过去？这边好像，这边应该可以过，这边也是单行道，哎，那边不是单行道。哎，算了，刚这条路是单行道，哎，很常见的是，我觉得马路很宽呢，怎么会是单行道呢？邪门呢？这应该有个标志显示是不让进的吧？算了，不管了。然后我们就转这一圈就转回来了。今天呢没什么话题聊，也没什么可以感慨的，反正就是很多事儿，就讲讲我那个大佬吧。我的大佬很牛逼的，我操！他本身呢，我之前不是讲他去过到了一个这个生物实验室嘛，是吧？生物实验室啊，一天到晚就做那些切片呐、什么样本呐、什么的那事儿啊。但是呢，比较有意思的是，人家是非专科出身，知道吧？他不是学生物的，也不是学这个相关专业的。哎呀，你知道他进去是吧？也是千军万马是吧？但面试，但提供材料都折腾了将近小半年。哎呀，好不容易进去了以后呢，因为是非专业出身啊，这个你面临的和别的实验室啊，是吧？别的这个专业领域的这个机构啊，有这种交流啊，或者是有这种协助啊之类的，需要写个报告啊之类的，3块8毛6，4.6买。你看现在是半天想一想啊，说明就是这个时间段就不忙了，现在2点多。但是对于他来说，就这个东西都是全新的挑战，你知道吗？面临了很多同行的质疑，还说你怎么回事啊？这个最基本的这个报告也不会写啊，最基本的这个也不会，那个也不会啊。哎呀，非常有意思啊。哎，我快到了啊！我不知道在哪儿，我现在找一找这个地方。哎呀，还感觉不是那么……哎呦，这好像是一个公司啊！走左边的车道，好像是个公司啊！哎呦我操！应该是在这儿的，还是前面？前面不是消防站吗？我操！哎呀，这鬼地方！这是消防站呢是吧 ？Firehouse 那地方。我这把停哪儿啊？我操！哎呀，操蛋！太操蛋了！我操！这不知道是哪？我操！我就停在这路口得了。40，哎，40吗？这40不是马路对面吗？我操，是不是马路对面？这不也太操蛋了！哦，是马路对面呢，早他妈说呀！马路对面，在这儿。哎呀，sorry about that. Okay. Yeah, I just follow GPS. It should be right here. Okay. Thank you so much. Okay. Have a good day. You too. Take care. 哎呀，他奶奶的！说明这个鬼地方经常是被人搞错的。你看呢，这个也是一个医疗相关的公司。现在就是这样的乱世吧，从事医疗行业还是不错。哎呀，我先把我的这个东西给……哎，行了，我们现在回到杰瑞克上去了。杰瑞克 ，OK。我他妈的这个地方，哦，这个 motel， 哦，我知道这个地方了。我看到这个 motel， 我就想起来这什么地方？5块6毛2，3.5万，不咋地。行了，我就不聊了，今天到这儿吧。如果刚刚有拍到顾客的这个顾客的样子，我就会剪掉这一小节，但是大部分我就不会，就不会动了啊。为了保护隐私，会稍微剪掉一点点，但是一般情况下是不会动的。哎呀，这有个操场，这是上体育课吗？感觉是上体育课的那里，边走路边边晒太阳那种。那我就不聊了，今天到这儿啊。今天也是瞎聊。今天瞎聊，今天天气还行吧，反正就是这样。看一看这个，3块4 1.8迈啊，3块4 1.8迈。哎呀，我们大家一起来。这个地方好像叫 Emmon 吧，好像是 Emmon 吧，不是 Emmon 吗？这个 Flower Park 啊 ，Flower Park 这里，啊叫 Emmon 嘛，对嘛，就是 Emmon 嘛，我记得没有错。前几天看新闻说什么奥运的什么
3块8毛24.7万。奥运的这个滑冰的冠军，我忘了是中国的还是美国的，反正有几个人说是在埃蒙这边有一个室内的滑冰场做这个滑冰表演啊，要卖就是卖门票嘛。我没有看多少钱，好像估计不会太便宜。你看很多什么歌手啊，包括以前德云社也过来了，对吧？德云社过来了，歌手啊什么都在美国这边，就是属于那种商演性质的。好像说那个上个月还是上个月，这个郎朗也过来了嘛，不是吧？是吧？郎朗在纽约这个地方，也是在长岛哪个地方，一个什么剧场啊，是什么地方啊，办一场那个钢琴音乐会嘛，什么郎朗啊，之前还有谁来着？我操，我都忘了。今年我就记得这两个啊，再早之前有很多人我都忘了。哎呀，这个，所以说，如果说你是来移民的话啊，有钱，就是说，根本不用愁生计的话，这个地方是很舒服的，是吧？你有钱，你可以周末看音乐会啊，是吧？你去看这些东西啊，看什么，去哪儿看风景啊，植物园啊哪儿啊？哎呀，我觉得如果是完全不用这种生存忧虑的话，是吧？我如果是，哎呀，这个在美国这个生活能安排的满满当当啊，一点都不闲的，过得很充实，知道吧？假如说你要考虑生存的话，那就不行，那你的精力完全就不够用了。我觉得吧，如果是你是有钱啊，想那个换一种生活方式，尝试一下不同的生活方式，你可以来美国。如果你是一种还习惯于中国的那种方式呢，最好不要出来。你出来干嘛呢？是吧？出来受罪嘛。好了，到了节日课了，我就不聊了，那我就待会儿找个地方趴一趴，拜拜啦。